这是一位17岁的青少年，某日中午因为持续性的呼吸困难、胸闷，来胸腔科门诊就医。X 光片显示没有明显的气胸，却有气纵隔。气纵隔跟气胸原因类似，主要是因为肺内的肺泡破裂，导致肺内的气漏到了纵隔腔和胸腔。危险因子包括气喘或者本身有慢性的肺部疾病，例如支气管扩张或肺阻塞。典型症状是会有持续性的胸闷、呼吸困难、颈部疼痛，甚至咳嗽，还有吞咽困难。治疗方式为氧气治疗，加速纵隔腔气体的吸收，并且追踪胸部 X 光。大部分的病人在数天内会改善。若是病人的症状持续或更加严重， X 光没有改善，甚至有气胸跑出来，这个时候要怀疑是不是有食道破裂或胃穿孔。严重的气纵隔也会有心包填塞的危险。病患常常会因为胸闷或呼吸困难来胸腔科门诊就医，医师会根据病人的主诉和症状，照胸部 X 光及心电图，主要是要排除严重的心脏肺部问题，包括心肌缺氧、心肌梗塞。肺部的问题则主要是肺肿瘤、肺结核，甚至肺炎、气胸。有上述症状的民众要记得提早就医检查，